刚刚提到的这个，我们去年完成13000名，那其实是已经就根据这个我们的接触者，还有一些高风险的这些人，我们透过这些人的筛检，所以已经筛检阳性，已经这个开始治疗这些民众13000多人。那刚刚要抽奖的这些人，应该是说你过去有被通知，但是并没有去完成检验啦，或是没有治疗的这些人，事实上都有机会来再参加。今天是所谓的世界结核病日啊，所以每一年世界卫生组织跟各个国家都在今天来举办这个世界结核病日。那目的就是希望能够透过今天的一个样的活动，来这个对民众来呼吁，就是可以提高这个民众对于这个结核病对健康还有社会跟经济所造成的严重的一些后果。来这个提醒，那也希望说我们能够加强全球的这个防治的力度。可以跟我们简单说一下，就是目前台湾的一个结核病的一个状况吗？目前应该是说我们有透过跟民间团体的合作，还有地方政府还有这个医疗照护机构的这个一起合作。虽然这样子，但是我们每一年大概都还有大概6222位就是去年估计有这么多的一个结核病人，但是在过去20年，我们事实上已经获得极大的一个成效，也就是说，从2005年开始到现在，我们整个这个新案的发生率已经降了大概63%。那整个亚洲的部分，应该说只输这个日本，还有哪里？大概日本我记得是比我们低啦，哈。那韩国我们没有输韩国了，韩国大概38啦，这样子。对。那可不可以简单帮我们说一下说拜拜的定义是什么？就是全部台湾都不会有。消除结核的目的，它事实上以世界卫生组织跟我们的定义，其实它是说希望在2035年前，希望整个发生率可以降低90%，就是跟2015年相比啦。那台湾事实上，其实面临了很多挑战，要把完全结核病都消除，事实上是一个相当困难艰巨的一个工作。尤其是目前我们整个65岁以上是占所有的结核病新案的60几%，所以我们未来这个高龄化人口越高，整个结核病的这个发生其实很难降下来哦。所以我们如何就是目前在推动的所谓的潜伏结核感染的一个筛检跟治疗就非常重要，就是希望说过去有感染的可以把它预防，未来不会发病，那这个就可以比较能够有效的这个把这个结核病的发生率降低。